好，刚才呢，我们提到了乘法对加法和减法都有分配律。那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除法跟分配律有什么关系呢？先看两个式子，那这两个式子呢，看到底是不是会相等。8加12除以4，好，这个怎么算呢？8加12呢是20，20除以4等于5。另外一个式子，8除以4加12除以4，8除以4等于2，12除以4等于3，2加3也是等于5。所以呢，这两个式子会不会相等呢？会相等。这两个式子会相等。也就是说呢，这个括号如果在前面，除法在后面，其实是会相等的。那这个题目呢，也很容易理解。为什么会相等？8加12除以4，为什么会等于8除以4加12除以4呢？事实上呢，8加12除以4，我们可以把它想象成8加12。除以4就是乘以四分之一。那既然是乘法我们刚刚讲过了，乘法对加法呢有分配律，我们可以把这个乘以四分之一乘进去，分配进去，变成8乘以四分之一加上12乘以四分之一。乘法有分配律。8乘以四分之一事实上就是8除以4的意思。12乘以四分之一事实上就是12除以4的意思。好咯，那我们知道咯，8加12乘以四分之一，原先我们的题目是8加12除以4。经过了一个这个转换之后，我们就知道除法若除法在后面的时候，除以4，括号在前面，除法在后面，事实上它就是跟乘法一样，它也是有这个分配律的一个规则规律性， A 这个是可以等于的。再来看 B 这个选项，如果括号在后面还会对吗？请看80除以2加6，2加6等于8，80除以8等于10，80除以2等于40，80除以6大概十几，所以算出来呢它等于50几，不会等于10，所以 B 这个选项呢是不会相等的，不会相等，特别注意一下，不会相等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把这个最后的结论呢，把它整理一下。A 加 B 除以 C， 我们可以把 C 呢把它分配进去，因为除以 C 相当于就是乘以 C 分之一，所以这是可以的，这是正确的，这个对，就像 A 这个题目一样。 B 呢，如果 C 在前面， C 除以 A 加 B 不会等于 C 除以 A 加 C 除以 B， 这是错的，就像 B 选项 B 的题目，这个是错的。所以请同学呢要特别分清楚 A 加 B 除以 C， 这个是可以等于 A 除以 C 加 B 除以 C， 这是对的。那可是呢，如果是说这个除法在前面，括号在后面的时候，这个是错的，请同学特别注意。